自十二生肖之后，便声称要退出动画，这个动作片的成龙呢，不仅是紧接着就拍了《警察故事》还有《天降雄狮》两部功夫片，而且在上海电影节如火如荼举行的当下呢，成龙再开这个功夫片论坛。更有意思的是，他请来的这个嘉宾呢，也是曾经声称要辞演功夫片的吴京。看来功夫明星和功夫片这个缘分还得续下去。在这个名为成龙动作电影周的开幕论坛上，成龙先是坦言，如今的功夫片的精致程度已经大不如前了。不是一天拍一个镜头，两天拍一个镜头，七天拍一个镜头，奇迹我是七天拍一个镜头。再是表达了作为一个功夫明星对于小痛小伤的无视感。我一看打就我就一看针我就怕，我手断了掰过来我就没事。话说自从1976年接演《新精武门》以来，从业功夫片已经有40年之久的成龙，俨然是动作影星的一块金字招牌。不过光从这个论坛的到场嘉宾来看，从演员转身制片人的成龙，在圈内并没有一呼百应的调动能力。这不，同样是动作巨星，还和成龙合作过功夫之王的李连杰就不在场，接班李连杰的赵文卓也同样缺席，现场只能够看到吴京的身影。小的时候其实蛮恨他的，我记得特别清楚，是做一个前空翻，就是被人家扔起来，前空翻一周半，疼的摔在地上。结果我为了这个动作，两次鼻子着地，鼻子断了两次，就因为为了成龙模仿成龙大哥。瞧吴京这般能说会道，先前坦言看好谢霆锋是动作片未来之星的成龙，这会儿立马改口了。一个他，一个赵文卓，还有一两个，我就觉得应该是我跟李连杰他们的接班人。话说成龙消息也是 out 了，拍完《战狼》之后的吴京早已经金盆洗手，这和成龙一样，说了不拍又食言，也不太好吧？娱乐新天地综合报道。